如何证明大家的消费降级了？网友开始给网购放平价返现卡片的卖家写评论了。以前直接扔，谁有那闲工夫？现在大小也是个钱儿啊！咦，这家咋没放？之前都星冰乐超大杯，出门打车，后来米雪冰城、齐哈罗，开始买80块的 T 恤了。以前都是500到1500价位的，觉得护肤品是智商税了，开始买各种宝宝霜，用上大宝了，不注重身材管理了，接受自己是个平凡人，健康就好了。大家生活中有明显的消费降级吗？